大家好，今天是2023年的1月27号，星期五。之前呢，我们说这个恭喜啊，德国成了北约的发车皮啊，帮着北约呢，就是说不让这个坦克呢，就是说这么快的，就是支持这个乌克兰啊。但当时呢，我也说了，我说为什么不说它是发车，我说它是发车皮，为什么呢？因为发车皮磨得特别快啊，磨就没有了。我说呢，很快就会磨掉的。知道吗？但是我也没想到呢，这么快啊！一共没磨了三天，这发车皮就磨平了啊。怎么回事呢？这个整个北约呢，还有美国都在向他施压之后呢，那据说呢，拜登给这个舒尔茨打电话了，就是说呢，要求他呢能够那个同意，然后呢，而且呢，希望他呢能够起到一个表率作用，就是说不光呢同意别人把这个德国的坦克呢这个送给呢这个乌克兰，像德国呢也要这么做。那舒尔茨呢就给美国呢就是说提了一个要求。就是说呢，可以，但是你美国呢不能够呢这个旁观，要做的话呢，就你美国一定要做，就是你美国要做，我们欧洲呢就会跟进。那在这种情况之下呢，那拜登呢承诺舒尔茨呢，美国向乌克兰提供了31辆美国的这个呢主战坦克，然后呢，德国呢也向这个乌克兰提供自己的德国的这个主战坦克，然后呢也允许呢像波兰的什么呢，把自己德国跟德国买来这个主战坦克呢，就是说也呢送给这个乌克兰。那最后呢，就是大家一起来，都在最后一起来，咱们绑上一起，要不然的话呢，光我们欧洲做呢，万一俄罗斯就急了打我们欧洲的话，你美国跟你好像没关系一样啊。那美国呢，这次这个跳头啊，那这样子的话呢，德国呢也会呢给一部分这个豹二的这个主战坦克，然后好像这个波兰呀、啊，还有什么芬兰什么的，也会给一些啊，然后欧洲的其他国家也会给一些，可能最后大家呢，可能这个给个20-30辆，那个给20-30辆，几个国家凑一凑呢，最后能凑个。二三百辆啊，这个乌克兰说自己需要330多辆这个主战坦克啊，那可能最后凑凑呢也差不多。那俄罗斯呢已经就是说公开威胁了，就是说你们这样的给提供的这种攻击性武器，我们就视同的这个北约参战。那么后面到底怎么着呢？我们不知道。但是这个事儿呢，说实话，它有一个巨大的一个象征意义，就是之前。啊，北约他们开会，好像这个19号的时候是吧？就是开会，当时我们还说，就是说看北约开会。当时呢，德国呢就有一个观点，什么观点呢？他就说这个呢非常的不好，不吉利，也不好看，而且象征意义呢太浓烈。为什么呢？因为这次从战争开始的时候，俄罗斯就说呢，他是要反纳粹，对不对？反亚速营，反纳粹啊。那么这么一晃呢，基本上给你感觉就是说二战呢重演了，德国的这种主战坦克呢再一次侵入了。前苏联的这个土地啊，虽然是在乌克兰，那当然了，乌克兰拿着坦克会不会打到莫斯科去，打到这个俄罗斯去，我们不知道，这还不好说啊。但就即使是开到了这个乌克兰的话，那么也是就是说是二战之后，第一次德国的主战坦克呢又进入了前苏联的土地，而且呢是以战争状态冲进去的啊。那这个来讲，象征意义非常非常的浓烈。德国呢其实是想避免的，但是最后呢也是避免不了。而这个事儿给我们看起来呢，就是很多人现在都非常的悲观，因为觉得这个它太不吉利了，真的是太不吉利了，就给你感觉就是说二战的。但是这个呢基本上也可以算是就是第三次世界大战了，因为现在俄乌战争呢已经不仅仅是两个国家战争了，北约美国是完完全全的卷入，这已经变成了一场多国战争，是整个是几十个国家打俄罗斯这一个国家了。现在目前就这么个情况，就是你承认也好，不承认也罢，现在事实就是如此了。其实从一开始我就说这是一场代理人的战争啊，走到了这一步的话呢，还不承认这是一场代理人战争的，我觉得就已经就揣着明白装糊涂了，就是说你叫不醒一个装睡的人，你知道吗？就是到这一步上。还不承认这是代理人战争，这是一场北约和俄罗斯，这是一场北约东扩导致的北约和俄罗斯的战争的话，如果到现在还不承认这一点，还看不到这一点的话呢，我觉得就无非就两种人，一种就是坏，那就是揣着明白装糊涂，另外就是蠢，啊，愚蠢到这到现在要还看不明白，就愚蠢到一个极致了，啊，那我们就没什么好说的，那不管是坏还是蠢，不管是装睡的还是就是跟猪一样的那种死猪不怕开水烫的，咱们那也没办法了，那就没辙了。但是反正大体就这么个情况。但是这个东西呢，非常的不吉利。欧洲的这种主战部队冲入这个前苏联也好，冲入俄罗斯也好，冲入莫斯科也好，从来没有好下场，从来没有这个，没有取得过胜利，啊，那。
我们拭目以待，我们看看，我们希望，当然我们希望就是说凡事嘛总有第一次，对不对？咱们希望呢，咱们看看这个第一次是什么。但是呢，我想呢，这个1月18号在1月19号呢，北约开会之前，1月18号呢，梅杰夫出来的就是说了这么两句话嘛。我记得当时反正大意呢，就是说，一个这个核大国从来不会在关系自己国家命运的战争当中失败，这是不可能的啊。那这个话呢，我觉得说的还是非常有道理，也非常到位的。其实就是我之前也说过类似的话，还记得吗？我说它不存在一个就是说没有核武器的一个常规武器国战胜了一个核大国，尤其在这个关系国家命运的战争当中战胜核大国，它不存在这一点。所以我不明白为什么总有人就有一个幻觉，就觉得乌克兰能够战胜俄罗斯。那核大国从来没有在这场战争中失败过，他就是对不对？他不扔两颗原子弹之后，他能够承认自己，只有最后他把他原子弹都打光了，他最后没有办法了，他才会认输的。那他问题是，他有6000颗核弹头，他打光了之后，他认输不认输还重要吗？对我们来讲还重要吗？我觉得也不太重要了吧，对不对？所以呢，整个来讲呢，反正很多人就是很悲观，这反正是一个非常不祥的一个预兆啊，真的就是说非常的不吉利，大过年的啊出这种事儿。好吧，然后德国这撒沙皮也是太薄了，这撒沙皮啊，我原先以为他能坚持个没几个星期吧，最起码没想到3天，一共只是也不是3天吧，这1月19号开的会，他不同意，一天到27号，这才刚。其实按理说昨天26号的，我们今天刚过12点嘛，27号、26号，等于一共就坚持了一个礼拜，7天，就一共坚持了这撒沙皮，好家伙，用了7天就磨平了。好吧，那我们拭目以待吧。其实他一说给主战坦克，我不就说吗？我说这一定会引发进一步的战争升级，后面只能更惨烈，死的人更多。就还是呢，美国的这个保守派的这个著名的这保守派，在这个保守派的这个报纸上发了一篇文章，就是说呢，俄乌这场战争，美国会坚持到底，直到最后一个乌克兰人为止。那这期先到这里吧，谢谢大家。